我们三个人一个人拿一只山羊去养，现在是养死了，谁就请谁吃。没死，很容易死的。你等它长毛起来，等它长毛就是它牙活的养，很容易得到疾病。你说这种病很容易死。走在一起。肉。让人拍多久？等一下把你日程拍完了，拍完了，站都站不了了，到关键时刻拍不好，拍不到了。